大王让你和我一起去宣读废后的手谕，就是让所有人知道相国是相国，王后是王后啊。这无论是对相国还是对王后，都是一件天大的好事。好事？王后是因为我伍子胥获罪，宣读这样的手谕，老夫无言以对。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啊！不管怎么样，你都不能负了大王的好意。难道相国还不肯听我劝？既然当初相国为了家人，为了儿子，顺从了大王，而如今就该一心一意守好相国的本分。如果你要再和大王执拗下去，那可就枉为人杰了。难道我说错了？参见王后。两位大人不必多礼，我知道，该来的总会来的。相国不必顾忌，我听着就是。请你不要为难老夫。好，王后，恕臣得罪了。大王谕：王后本为后宫之主，未及一事，难辞其咎。且对大王子疏于管教，使其不顾尊卑，纵情声色，故废其后位，修其甘陵宫。拜谢王恩。魏姬夫人呢？魏姬夫人已被送返魏国，她的寝宫已赐予了郑旦。请两位大人转告大王，我罪有应得，别无他求。只是想在求入甘陵宫之前，再见大王一面。恐怕很难。那就罢了。不过，我再见见我的儿子，恐不为过吧？这怕也难呐。以王后现在这样的情形，还是不见为好。那就罢了。吴相国，臣在。我不会再向任何人求任何事，只是相国除外。王后有话，请讲。幼儿，拜托相国了。老臣记下了。王后前后提了2个所求，不过都被臣拒绝了。所求什么？在进甘陵宫之前，要见见大王。另一个呢？见见幼儿殿下。臣斗胆问大王，这样处置王后，大王会不会觉得？无论是什么人什么事，只要和伍子胥有关联，都必须要从严惩处。他还说了些什么？要伍子胥关照幼儿殿下。这都在寡人的预料之中。时至今日，
再也不能指望有儿了。哎呀，大王万万不可呀！有儿殿下人品贵重，文武俱佳，储君非其莫属啊，万不可轻言废弃呀。寡人对有儿一向寄予厚望，而且没有少用过心力。可是他们母子情深，王后被打入冷宫，有儿便心生怨恨。如果有一天他和伍子胥勾结，后果不堪。大王的心思，臣明白了。不过寡人会做到仁至义尽，再给有儿一个机会，看看他的心性。大王，您把王后的印信都交给了令妃夫人，莫非要立她为后？太宰大人，寡人都不急，你急什么？是。喜子，大王，传大殿下立刻来见寡人。是。听喜子说，王后还没有离开。大王干嘛这么看着我？难道你急着搬进去？大王把魏姬夫人的寝宫都赐给了奴婢，这已经是天大的恩典了，我可不敢有非分之想。我知道大王在想些什么。20年的情分，不是一下子就可以忘掉的。如果大王不忍心，就让他住在这儿吧。无论多好的宫殿，只要大王不去，就是一座冷宫。你能说出这样的话，寡人倒是该对你刮目相看了。大王这话怎么讲？寡人夸你懂事了，难道不好吗？寡人从无二言，王后的事万无更改。改是不该改，我只是担心大王心绪不定。父王，是大殿下。儿叩拜父王。奴婢叩见大王。起来吧。大王，我们姐妹去说说话。走，秋蝉。儿听说父王要见我，就往书房跑。到了书房才知道父王离开。大殿下，母后，有儿，母后，我的有儿。母后，儿无论如何也没有想到会有今天，是儿连累了母亲。这不关你的事，要怪，只能怪我自己。我要母亲告诉我，他们说母亲和武相国要扶儿登上王位，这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事已至此，就不要多问什么。我只能告诉你，虽然我是执掌后宫的王后，可是我没有能力让儿子取代父亲，也没有能力同时保护你和你的父王。我只能听天由命。不过，到了最要紧的时候，如果只能选择一个人，我是一定要选择你的，因为你是我的儿子，当然也是你父王的儿子。儿懂，儿什么都懂。儿发誓，不管任何时候，都要保护自己的母亲。不，你说的，这是我最担心的事。为什么？记住我的话，
忘掉我，尤其在你父王面前，永远不要提起我。这不可能。可是你必须这样做，不仅不提起我，还要表现出对你父王的忠诚。只有这样，你才能够保住自己，才能保住你日后继承王位的权利。不，没有了母后，要王位有什么用？有了王位，才能有一切，才能有。我不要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我的母后，我只要和我母后在一起。你忘记了自己的身份，你忘记了这是什么地方。我知道我是王子，可是做了王子，就要割舍母子之情。你说对了，在宫廷里，如果你是王子，如果你要继承王位，就必须要割舍你能割舍的一切，包括你的母亲。没有王位就没有一切，你连自己都保不了，还拿什么保护你的母亲？你不是说你什么都懂了吗？我说的话你听懂了吗？回答我，这么简单的道理，你听懂了没有？回答我。懂了，可是没有什么可是，这就是我。秋蝉呢？在外面，他不敢来见我。为什么？父王在手谕里说，母亲对我疏于管教，说我不顾尊卑，纵情声色，所以秋蝉认定他连累了我，连累了母亲。让他进来。奴婢叩见王后。听有儿说你是我连累了王后。那不过是欲加之罪的说辞而已。要说对不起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奴婢不敢，一切都是奴婢的错。起来，过来说话。快来起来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有儿殿下的妃子，有儿殿下的女人了。来，你要替代我，好好照顾她一辈子。王后放心，从今往后，殿下就是我的天，天在，地在。情在，义在，秋蝉会追随他，侍奉他一辈子。起来，你们两个回去吧，我这里不宜久留。有儿，母后，这大概是我们母子最后一次见面。母后，忘了。忘了我，你才能好好活着。母后，王后。母后，
母后。父王，你的母后说了些什么？母后，回大王，王后要殿下忘掉他，一切遵从父王的安排。这是王后赐给奴婢的。知道它的来历吗？这是当年我和你母后的定情信。奴婢不知道，请大王收回吧。这块玉佩戴在谁的身上，该是你的选择。好好想想，想好了再来告诉我。儿早就想好了，她就是儿唯一想要的女人。殿下，大王，喝杯茶吧。大王还是在想着王后的事吗？这件事对寡人的确打击很大，在我心里没有人可以替代她，替代我的友儿。你想友儿会和我一心吗？我在问你呢。我真羡慕那个秋蝉，大王当年的定情信物竟然能戴在她的身上。并非是件好事吧？大王怎么这么说啊？友儿和他母亲之间只有这么一点芥蒂，就是他的母亲容不得秋蝉，现在连这点芥蒂都没有了。这倒说的是，王后既然把那件事物都给了秋蝉，这说明已经接受她了。所以寡人在想，友儿现在对我已没有什么指望了。如果有一天我病老在榻上，也不知会有谁能在我身边呢。大王不必这样说啊，没有了友儿，还有千庸在啊。再说，我会为大王生下一堆小王子，让他们都围在大王身边，好不好？好，好。夫人，启禀大王，太子大人求见。参见大王。什么事？臣已经把车备好了，不知道大王什么时候让飞机起程啊？还有什么事情要等吗？上路吧。是。
媚姑娘，夫人，这里有些食物跟衣服，路上好好照顾魏姬夫人。谢谢西施夫人。夫人，大王来送夫人了。那天在大殿上议论魏姬和王后的事，有那么多人反对寡人的决断，可我没有想到，你竟然没有开口。我有几次都想开口，可是为什么不说出来呢？求情的话，在大王的书房都说过了。那天我还想说，可是我又问自己，大王究竟为什么这样固执？大王的仁慈和宽宏，我比谁都更清楚。如果这样坚持，这样固执，我想真的是有不得已的原因吧。你猜到了吗？不是猜到，大王自己说到了，眼下是继位以来最要紧的时刻了，有些事不得不坚持。不错，是不得已。不得已啊，可这坚持的代价太大了。魏姬虽然骗了我，可我刚才发现，要恨一个人真的不容易。寡人居然在那一刻不舍得让他离去。既然这样，大王就快去把魏姬夫人追回来吧。大王的话，没有人敢违抗的。寡人不是不想，是不能。魏姬不走，王后就得不到惩处，不能处罚王后，就不能震慑伍子胥和他属下的那群军将。就因为这个，舍弃掉自己所爱的亲人，值得吗？值得。何况寡人也没有别的选择。就算这样，可现在魏姬夫人已经走了，大王就宽恕王后吧。她毕竟在大王的身边侍奉了20年。20年。都20年了。如果大王能够，喜子，小奴在。传寡人谕，卓王后即可移居甘宁宫，不得拖延。是。停车！这里离魏国不远了，大王有谕，让我们只护送到这里，你们自便吧。我们走，就。夫人，
他们都走远了。夫人安全了，一切都过去了。夫人，想害死我未尽，没那么容易。离开王宫时，夫人有没有看到大王？大王他来苏罗了，这就说明，在大王心里还念着我。等着吧，道具预备好了没有？好了，不会有人知道吧？夫人放心，我们回去。妙，实在是妙极了。危机上路了吗？一早就走了。那王后呢？已经搬到甘陵宫了吗？好像还没有。把人没有想到，不到几天的功夫，就如此天翻地覆，不但夺了伍子胥的兵权，还闹出了废皇后、逐魏姬的大事。最要紧的是郑旦的上位，再加上西施、夫差身边的2个女人，都成了我们的人了。对呀，对，范将军，快想一想，我们下一步的打算。没那么简单。夫差身边，并不是只有西施和郑旦，还有谁能和他们一争吗？当然有。谁呀？就是千雍的母亲宁妃。宁妃，我们千万不能忽视她。夫差刚刚把王后的印信交给了宁妃，那又怎么样？公子有被王后牵连，这储君恐怕就会落在小殿下千雍的头上。如果千雍为储君，他的母亲宁妃就很可能成为新的王后，而对于他，我们知之甚少，也可能对西施和郑旦会造成更大的威胁。那事不宜迟，在这一切没有明朗之前，要让郑旦和西施尽可能在后宫制造大的混乱，尤其是在公子有和千雍之间。对，婉婷，奴婢在。你去联络秋蝉和梦瑶，寡人要在宫外召见他们。是。父王，你要说什么？父王，孩儿不如哥哥，请父王不要让我跟哥哥比武了。穿上这身甲胄，拿出你们各自的本领，不得退缩，不得谦让，不分胜负，停下。大殿下，可有什么打算吗？没有，不要顾忌什么，把本领亮给父王看。可你也是，要是父王看出来，父王会不答应的。你们在说些什么？回父王，没说什么。我再说一遍，拿出你们各自的本领，开始。是。殿下，都退下，哪有这么娇气的？知道你败在什么地方吗？剑法之高低，重在一个快字。你一步虚缓，稍稍迟疑，哪有不败的道理？父王说的是。记住，要拿出一剑封侯的勇猛和迅疾。再战。是。
这件事的。秋蝉，这个如果我看的没错，应该是王后的事吧？是王后给我的，快给我看看。如果我没有猜错，这应该是大王跟王后的定情事务吧？殿下，没事吧？大王，王后可搬去甘宁宫了吗？奴婢担心王后那里出了大事。参见西施夫人。王后对了，西施夫人，王后呢？最紧张，快带我去见她。什么事啊？别问了，快！大殿下，快！王后她不行了！哥，大王，这王后的后事，你们都退下。何必如此？想当年洞房花烛，寡人说过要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你以为我忘记了？我没有忘记，一时一刻都没有忘记。之所以会走到这一步，是为了顾王权、摄百官，应对伍子胥。寡人原打算等曹廷的事固本清末之后再见你，可是你怎么会这样了断自己？难道你忘了？你曾说过要和寡人死生契阔，与子相依。我夫差不是这样的人，我不是这样的人啊！母后，儿对不起你，母后，你醒醒，母后，有儿，这绝非父王本意，这绝非父王本意。父王，你不必说了，
母后既然已去，为儿听凭父王法度，不必收乱。幼儿，你大王，大殿下他现在悲痛欲绝，我们还是先行离开吧。大王。 这不是要绝情？我明白，他是大王，这阴差阳错，已经是失之毫厘，差之千里。可我怎么？该怎么？请告诉我该怎么办？这笔账我该找谁讨还？ 夫人累了，快喝口水歇歇吧。我刚才让你在宫门前停下，你为何不停？那不是能停的地方，要是被人认出来，就因小失大了。你说的也是，可我多想在那儿瞧一瞧，说不定可以看到大王。夫人别怕，我去瞧瞧。 你们是什么人？太太大人，夫人呢？在房里呢。这些东西放在哪儿？你吩咐他们。是。太宰大人，臣叩见夫人。太宰大人，快请起。在这样的地方。 太宰大人就不必多礼了。是。何况，我已然沦落到这个地步。不，夫人不是王妃，也还是魏国的公主啊。而且，臣有预感，夫人和大王一定有重聚的日子。时至今日，我已然不做他想了。这话臣不相信。如果不盼望着和大王重聚，那夫人住城里干什么？ 也算是旧情难忘吧。住在这儿，说不定还可以见着大王。那天冬梅去见臣，臣才知道夫人的睿智非凡人可比。可我还是没想到夫人竟如此的信任微臣。在宫里，
我一直认为太宰是最可信的知己。我看错了。哦，没有。臣对夫人也是尊崇有加。是啊，所以我才敢斗胆去求太宰。只是这个院落，这间屋子不太像样子。不，以我现在的奇喜足矣。我日后一定会报答太宰大人。哎，夫人言重了。微臣不能多做什么，这一切还求夫人原谅。我走了之后，这宫里出了大事，王后悬梁自尽了。王后自尽，这是真的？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啊？那到底是王后？是啊，这也是她心胸狭窄，自走去了。我何曾没想过这么做？她贵为王后，我贵为王妃，可转眼之间一落千丈，这种羞辱，这样的霹雳，谁能承担？对他这份绝望，我是感同身受啊！太宰大人这样帮我，就不怕得到株连？我知道，在夫人眼里，我薄皮是个谨小慎微的人。不，夫人想的没错。在大王面前，我薄皮不敢有半点的卑鄙，一心想做个太太平平的宰相。可是人非草木，想当初夫人对我不薄，而如今夫人有难，我岂可以不帮？太宰的话感天动地，在这里拜谢了。夫人，请起，快请起。夫人，朕不打算回魏国了。那大王要是不肯，我知道太宰要说什么。不管有没有与大王重逢的一天，我都不会再返魏国，直到地老天荒。不管怎么说，这里是大王的天地，就算是见不到他，能让我守着这片天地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可惜呀，可惜大王没有看见夫人这样的真情。现在，微臣也知道大王的心情。王后去了，有儿殿下又视她为仇人，这份孤苦太切银呐！我真后悔。我真后悔做那样的事情，不然现在可以守在大王身边，为他解一份愁苦。这份悔已经悔得我肉肠寸断了。花门呢？夫人，我不是让你们在这里装上花门吗？回夫人，管家说原来这里是……原来，心里念着救主的，就让他跟着魏姬去死吧。是。赶紧把花门给我装好。是，夫人。小奴恭迎大王。夫人，夫人在园子里忙着。夫人说要让大王看到这里的新人新貌。那是夫人召来的乐工正在排演，也是准备侍奉大王的。
我去禀报夫人。不必惊动她，寡人要在这走一走。是。还有一件事没告诉夫人，那个正旦封妃了。我已经料到了，我还料到我的寝宫已经给了他，不是吗？夫人料得不错。平心而论，我真是识人无方啊！我不该把矛头对准西施。别瞧她貌美如花，可她不懂得争宠，不懂得去害人，不懂得怎么去做大王的女人。可是那个真旦不同，他是个真正狐媚男人的狐狸精。眼下，终于让他得逞了。是啊，现在我最担心的是夫人离开了大王，王后又寻了短见，大王身边最受宠的女人只剩下西施和正旦，而且他们又都是越国人。要这么说，公子有身边的秋蝉，千庸身边的梦瑶，不都是越国人吗？这让我想起了在马厩为奴的勾践和范蠡。如果这是他们的计谋，至少是他们计谋中的一部分，后果就难看了。他在说什么？想当年是太宰把他们选来吴国的，真有罪，罪也没有把越国人放在眼里，小觑了他们。太宰为什么不把想到的禀报大王？说呀！因为这件事牵扯到伍子胥，因为在越国的问题上，他一直和大王相左，甚至把存越和王越当作要挟大王的理由。即便如此，太宰也该告诉大王。我一直是站在大王一边，可是在当时把越国的问题提到朝堂上抻，不是自己扇自己的耳光吗？况且伍子胥趁势就会卷土重来，逼迫大王杀掉正旦和西施。那又怎么样？你是了解大王的性情的，他绝不会对自己心爱的女人下手，不管他们做了什么。王后和夫人的事就是明证。所以真要出现这种情形，前殿后宫就会一片混乱，就会扰乱大王的心智，甚至会给越国人一个可乘之机啊！太宰说的有理。夫人，臣暂且告辞。哦，好，我叫冬梅去送太宰。不必了，请夫人相信，我伯嚭不是一个无智无谋的酒囊饭袋，来日方长。夫人千万别中。一切仰仗太宰了。告辞了。夫人千万小心，无事不得外出活动，万不可让正旦知道夫人又回来了。
霍谷先生已经走后多时了。你就说我累了。他说有万分要紧的事情，一定要等大人回来。哎呦，太太大人，什么事儿这么着急啊？啊，大人这是从哪儿回来呀？我是万万没有想到啊，大人做事岂能如此唐突啊！你都听到什么了？啊！您说这个时候你怎么能去帮助卫姬呢？哎呀，这天知地知的事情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来，大人，您看，我来见太宰大人的时候，这两个东西正在窃窃私语，幸亏被我听到了。要不然传了出去，大人可就难逃一死了。可这，他们怎么知道的呀？大人就是在这个厅里会见的冬梅啊，所有的安排，都被他们两个在窗外听的是清清楚楚啊。哎，老夫太大意了。哎，太宰大人，我来找太宰吧，是有几句话要讲。讲吧。王后自尽，卫姬被诛之后，朝野上下议论纷纷，矛头所向可都是太宰啊。他们说什么？说太宰大人必然受了越国的贿赂，使大王中了勾践的奸计。如今的后宫啊，都成了越女的天下。早晚有一天，大王一定会重蹈桀纣之覆辙呀！危言耸听。王后自尽，卫姬被逐，这都是偶然之偶然，跟我剥皮有什么关联？虽然没有关联，可后宫都成越女之天下，难道和太宰大人也没有关联吗？西施、震旦可都是太宰引入到吴宫的，大王对他们万般宠爱，难道太宰大人就真的以为无忧吗？大人啊，钱财不过身外之物啊。不错，我伯嚭是喜欢钱财，但我还不至于愚蠢到出卖大王、出卖吴国。你好好想想，现在伍子胥失势，我伯嚭又成为一人之下、万万人之上的重臣。难道我还指望越国复国之后，勾践会把那王位让给我吗？这种非议真是岂有此理！我相信太宰大人的话，不过正因如此啊，太宰大人才应该速谋良策，绝不能让那两个越女执掌后宫，左右大王。那个西施啊，国色天香，无论是谁，只要罩在了她的裙下，都难免言听计从。这后宫的事你知之甚少。其实，最有心计的是那个郑旦。我敢断言，过不了多久，西施就被他除掉。哦，这样一来，这后宫可就是他一个人的天下了。哎呀，当然不是了。最要紧的还有一个人，谁？宁妃。哦。那太宰的意思是，这储君的位置，公子有受王后的牵连，已经被大王疏远，而大王又把王后的印信交给了宁妃暂存，这其中的玄机，不言自明啊。不过大王正值壮年，震旦青春年少，没准儿能为大王生下一位新的王子。是啊，我最担心的也正是这件事啊。如果这样，那宁妃绝不是郑旦的对手，恐怕钱雍也会落得像公子友一样的下场。太宰大人有什么谋划吗？大人笑什么？哎呀，这二人对弈，只看到眼前一步者为优者，能看到两步者为长者，能远看第三步者为智者。顾先生，以为伯嚭如何？太宰大人当然是智者。那你能不能猜一猜，我远看的第三步该是哪一步啊？这个，难道大人冒着天大的危险去帮助卫姬，是这第三步？这你说对了。
我猜是这样猜啊，可是这其中的奥妙……那天送魏姬上路，我暗中查看大王的神色，那神色是万般不舍呀。只要有适当的时机，就让魏姬现身，那大王绝对不会不容他。而且大王一向对女人心慈手软，不论出现什么样的情形，也难让大王除掉郑旦。哦，能够除掉郑旦，战而胜之的唯有魏姬。不错，我们现在要做的，就是想办法促使大王立宁妃为后，并册封千雍殿下为储君。这样一来，郑旦绝不会善罢甘休。只等到宁妃和郑旦大战一起，我们就可以轮到那第3步好棋了。哎呀，好了，我累了，先生，练吧啊。哎，太太大人，那这2个家伙呢？哼，让他们消失吧。故善攻者，敌不知其所守；善守者，敌不知其所攻。微乎微乎，至于无形；神乎神乎，至于无声。故未敌之司命。好，你书读得不错。庸儿，你好像有什么心事啊？我感觉友儿哥哥越来越疏远我了。何以见得？我从他的眼睛中就可以看得出，这是意料之中的事。儿子，不管他对你怎么样，你只管像过去一样亲近他、尊重他。还去找孟瑶吗？我可不是友儿的母后，不会去阻拦你喜欢的事情。真的？那我一会儿就告诉他。记住，眼下是宫里最乱的时候，不管对任何人、任何事，都要像过去一样，千万不能有任何变化。像过去一样？对，像过去一样。越是乱，越是要做到乱中取静，以不变应万变。无论你有没有想明白，都要这样做。至于为什么，你以后会明白的。夫人，大王来了。父王来了。我猜着他会来的。快，系在腰里，我们去迎他。拜见夫人。拜见大王。参见父王。大王，今天是王后的忌日，我正要带着千雍去陵前祭拜呢。你这样有情有义，寡人喜欢。王后在世时一直善待妾妃，我这样做也是应该的。坐。父王，请用。寡人国事繁忙，这些年很少到你这里，你没有心生怨恨吧？妾妃知道大王忙于国事。我今天来是想和你商量一件事情。后宫不可一日无主，寡人想让你代王后掌管后宫的事情。不，妾妃整日闭门不出，宫里的事情知之甚少，做不得，真是做不得。妾妃时时刻刻等着把信印交还给大王呢。这是你的真心话？妾妃才疏学浅，不及王后万一。况且心思都花在养育千雍的身上，真是难当大任。不过无论大王要谁执掌后宫，妾妃都会尽力帮衬，请大王放心。好。千雍，你有这样一位重情义、识大体的好母亲，是你的福气。席子，在。暂且收回印信，
是。爱妃，在没有新的王后之前，宫里的事你还是要掌管起来，不得推诿。是。知道你要说什么。这么说，大王也有思想了。刚才大王说的对，这后宫不可一日无后。可是臣想来想去，除了宁妃，还真没有任何人可以坐拥后位啊。我不怀疑宁妃有母仪天下的风范，可是王后刚刚离去，正是因为王后离去，才要遴选新后。不，寡人如果这个时候立宁妃为后，所有人会认为寡人在立嗣这件事情上抛弃了有儿，这对有儿来说是不公平的。那在大王心中，究竟是要立有儿殿下还是谦雍殿下呢？如果寡人不想在这个时候做出任何的决断。臣理解大王的意思。可是后位虚设，会引起众位嫔妃觊觎后位，前朝因此闹出的血案，不计其数啊！我相信寡人身边的女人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。是臣多虑了。那再去吧，寡人要一个人好好想一想。是。启禀大王，武相国说有要紧的事求见。臣叩见大王。相国免礼。大王，这是齐国大王派人送来的一份国书。什么事情？齐鲁两国大战在即，他请大王发兵相助。齐国要开伐虏之战，臣早有所料。发兵相助。相国和太宰，你们认为这兵发得发不得？臣以为，不但要发兵，而且要以精锐之师参与齐鲁之战。理由呢？大王请想，无论我吴国如何处置，这齐鲁两国已是箭在弦上，必有一战。而齐强鲁弱，既是齐国胜得很艰苦，也一定会战败鲁国。而到那时，齐国的势力就会更大更强，我吴国恐怕也很难与之匹敌了。眼下我国和齐国关系尚好，如果发兵相助，灭掉鲁国之后，我们至少可以分到可观的土地和子民。如果不发兵，那就得罪了齐王，两国一旦交恶，对我吴国恐怕是百害而无一利。相国的话，寡人记下了。不过刀兵不可擅动，请相国着人到齐鲁两国看看他们的备战情形，寡人再做决断。可是是千钧一发的事情，战事一开，再来调兵遣将，恐怕就来不及了。相国不是一再教导寡人要知己知彼，方能百战不殆吗？寡人总不能凭一份国书就败将起兵。既然如此，臣告退。大王想过没想过，齐王为什么要我吴国助其伐鲁？这正是寡人百思不得其解的事。臣怀疑他们是为的伍子胥。齐王不会不知道，去年齐国公子江聪
来投奔大王时，也不会不知道这件事情遭到了伍子胥的反对。所以在齐王心中，伍子胥才是他们真正的盟友。那又怎么样？只要战事一开，领兵的必然还是伍子胥。这样一来，他失去的兵权重新又掌握在他的手里。大王请想，伍子胥一旦夺回兵权，那这也是刚才微臣没有插话的原因。太宰大人，臣在。寡人命你即刻秘密前往鲁国，让他们看到齐国的这份国书，告诉他们，寡人决定与鲁国结为友好，与他们共进共退，夹击齐国。大王睿智，这样一来，齐国必败。那大王北上中原，领罢诸侯的宏图，就会初见端倪。殿下不能再喝了，别来管我。醉酒伤身呀！这些天来，殿下从日出喝到日落，读书习武全都扔在了一边。你告诉我，不喝酒要我做什么？殿下不能再喝了，殿下不能再喝了，殿下，殿下，不管怎么样，殿下不能再喝了。殿下，走到这一步，我悔不该只想着自己，悔不该只顾着自己去爱自己的女人。殿下要怪就怪我吧，要不是我遇到了殿下，也不会发生后来的事情。殿下，就是你，如果不是你出身卑微，如果你不是个罪奴，母后就不会不容你。现在你活着，殿下，叶问三更为什么坐在这儿？白天是我喝的太多了，是不是说了什么让你生气的话？如果我说了什么，你千万不要当真啊！殿下没有说什么。夜风凉了，我陪殿下回屋去吧。你做的我怎么做不得？就在这陪我说说话吧。现在我什么都没了，唯一有的只有你。你会离开我？殿下不该这样问我。可我就是想让你回到我。不会，我不会。一夜之间，我发现我已经不是过去的瑶儿了。所有的人，仿佛都变得形同陌路。我真不知道该怎么活下去。殿下不要想的太多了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是啊，会过去的。都会过去，就像这夜，再黑的夜，也挡不住早晨的太阳。多想些高兴的事儿才好啊！
不能再做了，殿下会受夜寒的。回屋去吧。殿下怎么还不睡啊？殿下在想什么？我在想，到军中去，殿下说什么？做个军将也罢，做个士卒也罢，不能建功立业，就拿个国士。无论如何也不想在宫里再待下去。殿下，你为什么这么想啊？父王并没有抛弃你，你还是大殿下，怎么能想到去做士卒呢？殿下，我知道你在想母后，可是你不能就这样毁了自己呀。不早了，睡吧。我听说，大王不是已经答应有儿殿下纳你为妃了吗？话是这样讲，可是大王反悔了。既然大王没有反悔，王后又在临死前把有儿殿下托付给了你，这中间是有什么差错吗？大殿下对我非比从前了，他把王后的死，他把大王对他的怪罪，全都推到了我的身上。推到你的身上？他现在终日酗酒，每天都喝得大醉，不但文章不读了，就连习武也丢到了脑后。无论怎么劝他都无济于事。不会是这样？所以我来求姐姐。我能帮你做什么？你只管讲。求姐姐向大王进言，再为大殿下物色一位新王妃吧。为他那一位别国的公主，也许能帮帮他。你不能这样，我去见他。姐姐，我主意已定，就算姐姐今天不帮我，我也会亲自去求大王的。你不能这样傻，你如果这样做，就把自己的一切全毁了。知道，如果不是走投无路，我也不会像今天这样。想当初，刚刚来到吴国的时候，我们那些姐妹，哪个不想谋上位，做妃子，过上好日子？可是现在，也许是年龄大了，慢慢才懂得，锦衣玉食和妃子的封号算不了什么。真正的福分，是能有一位让你真心爱上的人，而且让你爱上的人过得快活。姐姐，就帮帮我吧。好，我会帮你，但是我要有儿殿下和你一样想，你不能轻易舍弃这一切，舍弃你所爱的人。就等我的消息吧。哎，范将军，快！婉婷带来了要紧的消息。什么消息？奴婢正在禀告大王，伯嫔秘密前往鲁国了。去鲁国做什么？听说齐国要讨伐鲁国。说下去。奴婢只是听说伯嫔去了鲁国，就是为了这件事。没有其他的吗？对，还有一桩，说齐国派来使臣，这使臣来做什么就不知道了。范将军怎么想？大王，越国的机会来了。